酥脆口感层次分明，这才是一道有灵魂的小酥肉。做出灵魂啊，很简单，咱家有独家秘方。首先锅里不放油，花椒备香了，晾凉擀碎。小酥肉啊，咱们选的是猪颈肉，猪颈肉呢肥瘦相间，特别好吃。给它均匀的切条，花椒擀碎之后放肉里边腌，加一个鸡蛋，十三香，盐，生抽，老抽，均匀的抓拌。放入蒜香粉、红薯粉，蒜香粉使其蒜味更加浓，红薯粉使其更加脆。煸好，封上色拉油，热锅凉油，这边啊等着油温，弄一个小蘸料，刚才啊擀的花椒，放点十三香，放少许的盐，放点烧芝麻，喜欢吃辣的可以搁点辣椒面。油温烧至五成热，下酥肉，把这个油拌均，这样呢炸的酥肉光滑，而且呢没有毛边，手贴油面走，这样呢就不会崩起来。定型捞出，等到油温升至七成热，二次复炸。二次复炸呀有两个好处，第一啊是多余的油脂给它吐出来，第二呢使其更加的酥脆。酥肉炸好捞出，呵，脆吗？酥肉炸得了，蘸点秘制料。好吃的酥肉啊，万里挑一，走，拿起来给我媳妇尝尝去。